到此为止吧。你喝醉了，我扶你回房间休息。那日文叔叔在杏花楼用透骨钉伤了一名山海楼行者。 为何同样的伤痕会出现在师父身上？只要你给我一个解释，我就能相信你。三年了，撒下的种子，终于可以收割了。 Urr- <laughs> 恭喜风步山主，秦小姐得罪了。果然，魏家和山海楼就是一丘之貉。 北冥，既然已经被发现了，一个不许留。你是你，你是风波山主，天行者，是时候回去了。 大师兄，崇敏师父，你们一个个鬼鬼祟祟,祟的，还让这小鬼骗我回藏经阁，还要把我关起来，说到底搞什么鬼？崇敏师父，得回客栈去帮师父。 E